Выше. Правильно держим. Выше, выше. Не说好叫我们打枪的吗? 觉得端了几天枪了吗?什么时候才能叫我们打呀?教官不是说了吗? 我们现在臂力太弱,必须先练端枪瞄准,然后才能... Ребята, не разговаривать! 卡格达... Ба-ба-ба... Что? О, спрашивает, когда можно стрелять. Ну, ребята, у меня тоже пули ограничены. Когда вы научитесь правильно держать и целиться, тогда я вам дам пули поиграть. Так, держим! Выше! Командир! Пиши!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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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Откуда ты их подобрал? Встретил на вокзале, спрашивали про китайцев. Думал, с этими же, поэтому привел. Молодец. Раз уж встретились, отправим. А то у нас продовольствия не хватает. Так точно, командир. Пойдем. Эй,不是啊。什么不是啊？我本打算沿着铁路去找你们，可是中途实在是饿得不行了，我就去找吃的。没成想，我一不小心掉到猎人捕老虎的陷阱里了。真的假的？你们猜我是怎么出来的？怎么出来的？ 老虎都出不来，你是怎么出来的？对呀，这还用猜吗？后来猎人来了呗。对。Здравствуйте. Здравствуйте. Здравствуйте. А куда едем? В Москву. Сколько билетов? 13. Я хочу самые дешевые билеты. Ну, самый дешевый билет у нас за 4 рубля с человека. Это третий класс. 4 рубля? Есть еще дешевле билеты? Еще дешевле? Есть. Но в этом случае вам придется поехать в грузовом вагоне. Да, да. Сколько стоит? По рублю с человека. Но... Ситуация такова, что условия некомфортны, отсутствует сиденье. А до Москвы 6 тысяч километров. Вас устраивает? Да, да. Я знаю, знаю. Погибаю. Спасибо. Откуда? Из Китая. Мы китайцы. Мэлэн мэн гуанчэ дэ пиао. Мэй вэнтэ. Нэн дао Москва джу сяо. Это билет? Это билет. Покажите его проверяющему, он посадит вас в нужный вагон. Понятно. Спасибо. Зуба, готов пиал. Мэн мэн гуан чэ дэ пиал. Тяоджэн дзянку, дайте дзянчэ ися. Мэй вэнтэ. Постойте. Предъявите билет, пожалуйста. 13 китайцев. Проходите по одному. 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Да, все верно.
学员们，你们到家了。学员们，你们到莫斯科了。啊！我们到莫斯科了，莫斯科到了，到了，这些我们都到了。这么重要的时刻，竟然被我们给睡了过去。睡过去了。安静，安静。据秋白通知，提醒他们赶紧收拾东西。我们要下车了。啊，介绍一下，我叫瞿秋白，是你们这次学习的翻译。你好，那我们赶紧收拾行李吧，该下车了。好好好，来，宝宝，我帮你拿。别忘了啊，这都是我。来，别急，别急，都到了，这么急。这吃得饱吗？那也得吃啊。Дайте еще. Каждому по два. Я не могу дать больше. Спасибо. Ребят, вы приехали, мы и кормим. Завтра вообще только суп на обед. Спасибо. Пожалуйста.汤像刷锅水，饭也不给吃饱，哼！两片破面包，几个土豆丁就把我们给打发了。说完了吗？人家国内战争刚刚结束，日子过得是拮据一些，你就不能少抱怨几句？我们千辛万苦跑到这里来，过的这是什么日子呀？早知道不来了。陈先生，是我齐汉。进来。陈先生，远东局驻上海代表转来一条共产国际的密讯。哎呦，太好了！我说呢，怎么三个月了，一点消息都没有啊？上海外国语学社第二批学员，除王一飞暂留海参崴，其余的已全部抵达莫斯科。啊！全部抵达，全部抵达呀！对，哎呀，太好了！弄死了这条消息，你看到这份报纸吗？左上角，全部是什么？就是这个方面。对，就是这里。这上面所有的经济新闻。学员们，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在正式开学之前，大家可以轮流旁听共产国际第三次代表大会。你们。将亲眼看见列宁，真的，真的，真的，是吧？列宁同志在这次大会上发表了一个非常非常重要、从没有人讲过的观点。他说，在国内战争结束后，我们必须在经济政策上做出改变，比如把征粮制改成实物税，工厂把产品交给农民，农民以粮食来交换。不言而喻，这种交换自由意味着资本主义的自由。然而，这是资本主义的一种新的形式，是国家资本主义。我们必须为我们的落后付出代价。只有这种办法能迅速改善状况，并保证我们的工业得到恢复。我还必须着重指出，我们必须使工业现代化、电气化，这是使人们不再受穷挨饿的唯一手段。谁要是忘记了这一点，谁就不是共产主义者。我们现在尽管落后，但是谁笑在最后，谁笑得最好。1921年7月，立志解决吃米问题的刘少奇，没想到闯出国门第一课，听到的竟然就是使人们不再挨饿的唯一手段。列宁的新经济政策
给刘少奇留下强烈印象，以致在20多年后，对刘少奇的新民主主义思考和新中国建设方略产生了深远影响。大事，大事，开天辟地的大事！少奇，中国共产党成立了。什么？这是党纲。成立了，中国共产党终于成立了。凡承认本党党纲和政策，并愿成为忠实党员者，经党员一人介绍，不分性别，不分国籍，都可以接收成为我们的党员，成为我们的同志。接收新党员的手续如下：被介绍人需接受其所在地的委员会的考察，考察期限至少为2个月。一农，也就是说我们想要入党，必须向东方大学的俄共提出申请了。这个我还不太清白，我去问格里涅夫。哎，你慢点，你呀，肚子里没粮食，才晕的。没事。小琪，蒋光子，格林涅夫把蒋光子给抓，把蒋光子怎么了？抓走了。抓？为什么抓他呀？快救人！救人！走，去问清白。走。格林涅夫。你把蒋光子弄到哪里去了？闭嘴！马上出去喊报告，得到允许才能进来。格里涅夫同志，请你告诉我们，蒋光子同学犯了什么错误？据出示报告，昨天仓库里丢了10个土豆。他说看到是个中国人偷的。中国人？不，我想问一下格里涅夫同志，厨师是亲眼看见蒋光子偷土豆的？厨师说哪个人戴了一副眼镜？哎。你就是这么断案的，这么随便就抓人啊！桑普亮，你再这样喊叫，我马上把你抓起来。军营有的是警备室。你，哎，你能不能安静一点？你这样做只会适得其反的。不是，这蒋，你先出去，我跟他讲清楚。不是，我出去。哎呀，哎呀，哎呀！格里涅夫同志，你是把蒋光子关在禁闭室了吗？当然。他偷东西了，所以关禁闭。要是在战争时期，早送司法委员会了。可是列宁同志讲了，战争已经结束了。东方大学是政治的，是干部的更高的准则。可是我也相信，我们中国班的同学绝对不会偷东西的。而且你只要没有证据就抓人，我们是不会信服的。刘少奇，我命令你。召集中国班的同学在操场集合，列队站好，必须弄清楚到底谁偷了土豆。可是我这是命令。哎，на выход！到队里去。蒋公子，你到底偷没偷？我真没偷。安静！говори, что вчера видел, как китаец воровал. Это все.Вот эти все китайцы из группы, я всех собрал. Внимательно посмотри и укажи на того, кто украл. Ну давай, иди!
Ну что? Ты внимательно же смотрел? Кто? О! Я? Не! Это не я! Не я! Это не я! 就是他呢，快点说说。安静。Да что же это такое? Все эти китайцы для меня на одно лицо, ну, думаю он. Я тебе не верю. Да ты врешь. Ты знаешь, что тебе за это будет? Ну да, признаюсь, ну украл я эту картошечку, ну что там? Простите, ну пощадите, ну это же не такая большая провинность, ну как так-то? Я вас умоляю, умоляю вас. Да пожалуйста. Ты хоть осознаешь серьезность своего преступления? Ты разрушил дружеские отношения между советской властью и Великим Китаем! Забрать его! Ну как забрать? Простите, ну защитите! Ну как? Ну за что? Ну что вы творите? Вы что? Вы что? Куда вы меня ведете? Тихо!格里涅夫同志，既然小偷已经抓住了，我们可以解散了吗？解散。 少奇，申请入党的事情，你做出决定了吗？还没有。 我想再想想。怎么？是因为那个格里涅夫？说实话，我也不是特别喜欢那个政治教员。不，仅仅是因为他。自从到了苏俄，遇到了一些事，接触到了一些人，我还是有些困惑。少奇，我们不远千里来到莫斯科学习，不就是为了有朝一日投身到共产主义的事业当中去吗？现在，中国共产党已经成立了。 难道你不希望成为他们其中的一员吗？我希望，我当然希望，但入不入党是关乎一生的抉择，我必须彻底想清白了，再提出申请。满叔公，您找我啊？好，没空啊，过来坐。 考大学的事情，我知道了，有什么想法吗？我想去广州找父亲，在那里继续复习一年，再考一次。这次不成，下次一定可以。当年啊，我也是像你这么大年纪的时候，准备去俄国。 是你的爷爷，我的六哥，鼓励了我，帮助了我。他与我是有大恩的。如今，你也面临人生抉择，关于你的未来，我有一个想法想同你谈谈。你愿意听吗？当然愿意，满叔公。您知道我从小跟您长大，我是最听您话的了。我知道，只要是考上了大学。 就可以留在城市，过上比农村要好得多的生活。可是啊，你是个革命者的后代，应该到那些别人都不想去、最困难的地方去。你回家参加农业生产，好不好啊？可是满叔公，您知道，我一心只想考大学。 让我务农，我还没做好心理准备。我知道，你暂时可能想不通，但是你要清楚，不论是读书还是回家务农，我们最终要做的，都是那些对人民有益的事情。现在国外的人说我们穷、落后，那我们就应该有志气，把我们的国家建设得富强起来。 现在农村要建设社会主义，需要一批有文化的农民。而你是一个有文化的青年，就应该回到家乡去参加农业生产。
做第一代有文化的农民，这是很光荣的。满叔公，我不是故意让您难过，不答应您的要求。可对我来说，这是个很艰难的决定。您让我回家参加农业生产，道理我都懂。可是，我脑子里各种想法在斗争，一直在犹豫，还是下不了决心。满叔公，你有过这种遇到人生的大问题，思来想去的时候吗？有啊，有过那么一回。那时候我还没有加入共产党，正在考虑要不要入党这个问题。我当时把共产党宣言是看了又看，看了一遍又一遍，不像你们一本书过目一下翻一翻就过去了。从这本书中啊，我了解到共产党是干什么的，是怎样的一个党，我准不准备投入到这个党所从事的事业中去。经过一段时间的深思熟虑，我最终决定要加入共产党。那是您在莫斯科读书的时候，对吗？是啊，莫斯科。当时的莫斯科可不是现在的莫斯科呀。1921年冬，刘少奇在莫斯科东方大学由中国社会主义青年团团员转为中国共产党党员，并与罗亦农等人组成中共旅莫支部，刘少奇担任支部委员。赵导员好，赵导员来了。赵导员，哦，吴宝鄂病了，实在是起不来了。赵导员，任弼时也生病了，他发烧了。这本书好啊。为什么看这本书啊？这本书我在中国看过从日文转译的，叫《大战学岭》，我现在想和俄文版的对照一下。我是说，你在莫斯科学习，为什么看一本德国人写的书？格里涅夫同志、马克思、恩格斯还有列宁同志，都称赞过这本书。学习，好好学习。真没想到他突然来查房。小警官，快！挡住我的牙粉，快救我！没事没事没事，我没偷土豆。对对对，我没偷土豆。是是是，别让他们带我走。不行，躺下躺下，没事了没事了，现在没事了。我没有偷土豆。好了好了，没有，躺下。没有没有，躺下。没有，总是时好时坏的，一直这样下去也不是个办法呀。看看，不是吓疯了，就是被饿疯了。那我原以为
莫斯科会比远东的条件好很多，结果没想到更糟，真想赶快离开这个鬼地方。我说桑伯良，能不能少说点丧气的话？真丢中国班的脸！现在这个样子就有脸了？每天吃得像猪食一样，睡的地方像猪圈一样，这就有脸了？我桑伯良，你说话越来越过分了啊！ 不行了，肚子又不行了，真是吃的不如拉的多。哎，哎呦，不行了，不行了，又去啊！啊，少奇哥，哎，到我站岗了啊！今天外面太冷了，是吗？脚都给我冻麻了。 你给我演示写啊！好嘞。刘少奇 is kidaskawa glasa。Konikawa nakude is yiponskawa glasa。Очень приятно, вас знакомиться。Я тоже。Я хочу туда пойти。Можно？ Спасибо。Вкусный черный хлеб. Подходим, картошка. У кого есть хлеб. Картошка? Будет картошка. У меня смотри. Есть картошка. Вот картошка. И у меня есть хлеб. Картошка. Смотри, смотри. Хлеб вкуснее. Не хочешь. На что меняешь? Не хочешь. Сахар. Хлеб. Кому хлеб? Эй, Ник. Настоящий. Сколько? Один сахар, пять картошек. Три картошки. Пять. Один сахар, четыре картошки. Если вы не хотите, я пойду к нему. У меня картошка, нет. У меня картошка. Я согласна, я согласна. Ну что ж, видите, картошку подавали. А то что мне? Две, четыре, шесть. Водку тоже что-то не хотите. Восемь, десять, двенадцать, тринадцать, четырнадцать, пятнадцать. Хорошо. Хлеб бери. Спасибо. Картошка подавай. Тоже хорошая. Вот. Приходи еще. Тебе. На. Нету, нету. Возьми. Только никому не говори. Хорошо? Спасибо. <少奇>回来了，少奇回来了，该我了。外面冷不冷？风有点大，多穿点。好。冻坏了吧？没事。土豆，嘘，小声点。你哪里弄的呀？跟俄罗斯大妈拿方糖，一颗换了5个土豆，发了糖我没舍得吃。 哎呦，厉害呀！可是怎么吃啊？都是生的，我们又没锅，我没有饭盒呀。聪明，切成片，煮着吃。嘿，哎，这是个好主意啊！我去拿水。
我这里有刀，来，可以呀你，可惜我是吃不着了，我还要去站岗，你那份给你留着。 不知道这个土豆要煮到什么时候？切成片了，煮了就快了。金光，一农，现在很多同学身体都不好，情绪都很低落，这是个问题啊。是啊，天气这么冷，而且每人每顿才限定2两面包，确实挺苦的。 但是已经是红军战士最高待遇了。我听说列宁同志也不过如此啊。对啊，别忘了，我们跑了10000多公里到这里来，是为了什么？我们得保持斗志，只有把十月革命的本事学到手，才算是达到目的了。所以啊，我们必须鼓励大家，必须坚持下去。 三伯良，你为什么不去上课？教官来了，起立！我在问话，转过来。 土豆哪来的？我在问话。土豆哪来的？你就是不怕摊开说的死猪？你骂谁呢？你才是死猪呢！你敢骂我？ 作者根据马克思主义政治经济学原理，从商品开始。刘，李记，马上到办公室。出什么事？全丢了。哎，是不是土豆的事情？我和你一起去。我也去。都去。莫把问题搞大了，我先去把事情搞清白。 我是问土豆怎么多多的跑到你的口袋。我承认，站岗的时候我去了旁边的街角，用3块糖换了15个土豆。换的，不是用钱买的，黑市高价。我哪里有钱？
你很聪明，你知道这两种搞到土豆的办法性质不一样。经济犯，我确实是换的。不可能，我真的没有说谎。你要是不信的话，可以给我三块糖，我现在就去换。还有那个三伯良，胆子大到把天都包起来了，竟敢辱骂、殴打工商国际展示人员。先生来了啊！哎，陈先生，齐汉，哎呀，好好好，热火朝天呐！啊，哎，齐汉，支援香港海员罢工有什么新的情况？有，现在不仅广州、上海等地成立了后援会，香港至少有10万各业工人也加入了斗争。目前罢工已经使5条太平洋航线和9条近海航线陷入瘫痪。好，一定要和同志们说清楚。这次大罢工已经从增加工资的经济斗争转变为反抗帝国主义压迫的政治斗争，团结一致，坚持到底。记住。嗯，对了，陈先生，我建议不说话。好。据九百发来的消息，说是东大的那些学员政治和身体上出现了问题。赵启哥，这些天你总抱着这本刊物看什么呢？国内现在热闹得很嘞，去年一年千人以上规模自发或半自发的罢工有几十次之多，今年刚刚开始，香港海员的大罢工就震动了全国。要我看，这次的反帝罢工用不了太长时间，必胜无疑。刘少奇，请你出来一下。哦，记得我上面记了，这个应该是这边，大家去看一下，我下面有报。秋白先生，你找我有什么事？接到中央局书记陈独秀的指示，因为中国的工人运动已成高涨之势，急需干部，希望在东方大学的中国班挑选优秀学员，尽快回国。回国？太好了。那我们的学业怎么办啊？这个不用担心，已经和东大俄共总支部达成了协议，会让你们尽快毕业的。好。另外，有一项重要任务，你要承担起来。什么任务？你是中国班的负责人之一，你也知道，有些学员在政治上不稳定，也有些学员身体上扛不住了，所以需要你带领他们一并回国。好。那我们回国之后怎么联系中央呢？这是到了上海后联络组织的秘密办法，牢牢背熟，然后销毁。知道了。1922年春，刘少奇以优异的成绩从东方大学毕业了。作为此次回国行程的负责人，刘少奇带领学员们历经7000多公里铁路、4000多公里海路，克服了种种难以想象的困难，最终在3个多月后安全回国。擦皮鞋喽，擦皮鞋喽，上好的鞋油，擦皮鞋喽。